再厉害的抽筋，也怕这两味药，养血柔肝，缓急止痛，还你健康腿脚。一定有过这样的体验啊，半夜睡着觉，突然腿脚抽筋了，疼得不得了啊，起来半天呢才能缓过来，尤其是中老年人比较多见。这个年龄段呢，本来很多人的睡眠就不好，好不容易睡着了，晚上抽筋一醒，半天呢都睡不着了，非常影响生活质量。今天呢，崔生给你分享一个两味药的小方子，还你一双健康的腿脚。我们人体的筋呢，跟我们平时见到的橡皮筋很类似。如果说环境过于干燥啊，橡皮筋呢是不是会比较脆啊，失去弹性？我们体内的筋呢也是一样的，平时需要靠血液去滋养它，来保持它的弹性，才能正常发挥功能啊。如果说血虚不能濡养它，就容易出现筋脉的拘挛，也就是抽筋。那跟我们体内哪个脏腑的关系最密切呢？就是肝脏了。一方面肝呢是主筋的啊，另一方面肝呢是藏血的，所以说肝血足，我们的筋呢才健康。相反的，肝血亏虚就容易出现腿脚抽筋的情况。那这种人呢，多还伴有眼睛的干涩痒，看东西模模糊糊的不清楚，舌头伸出来一看啊，舌质是白的，脸色也发白。那崔生给大家推荐的这个方子呢，就是张仲景的芍药甘草汤，方中呢简单的两味药啊，就是芍药和甘草，其中白芍呢就能够补养肝血，养肝柔肝，那甘草呢可以和中啊，也就是滋养我们的脾胃，脾胃是气血生化之源啊，脾胃养好了，肝血就有了来源。同时呢，这两味药都还能够缓急止痛，缓的什么急呢？其中就包括了筋脉的拘急疼痛啊，也就是我们说的抽筋。这两味药呀，就像是一双手啊，能够把团在一起的橡皮筋呢给拆解开，同时呢还加以保养啊，让你的抽筋呢也就止住了。那这呢就是崔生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了。需要注意的是啊，涉及到用药，我们还是要谨慎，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去用药啊，不建议擅自用药。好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